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钟姐，今天我们是小群团。那今天呢，我们来到了南投这里，然后我们来这边是 C 场，稍微巡一下。C 场很久很久，大概哦有没有一年超过？忘记了，反正就很久，一年一两年前有拍过，但是很久了。那我们这次再来拍一次。嗯，那我们就先打这个吧。我们发现一个非常特别的商品，台子里面竟然放轿子，神轿，神轿，这是神轿吧？应该是啊，而且他写，纯手工，不消保，纯手工，纯手工制造。哦，哦，这个轿子有点暴力哦，差一百六吧？哦，是啊，他跑掉790，差一百六吧？坐球坐起来，就卡爪。有点凶，嗯，这台真的很凶。那我们就先做了，反正这个一定要吃饱了。哼，你这给我派题啊吧，弄派题喽。来哟，更胶。嚯，现在不能更胶了。对啊，没办法。下来，要把它推拍推过来。哎呦，干嘛派去？哦，他刚抖了一下。下来，这样是算做好了吗？差不多了，那这个要不然能不能再挖这个出来？哎，后面压住了。我也不知道哎。但是怕挖沙出来，等下它直接出来怎么办？我也觉得它会直接出来。直接出货对不对？好了，不然就先这样了。剩多少吧？应该剩，哎呦，应该剩没几十块了，差四十块，差四十块，那我再做一下这个。做好做满。对啊，反正我们算是捡宝嘛，嘿嘿嘿。一打就差160就饱了，哎，别坏啊，拜托！而且我觉得它绳子好像快断了吗？快断，快断了，至少我夹完再断。哦，漂亮，做好做满，这个剩下不能做了。好，就这样了。保什么？那都一样，就保最里面的。这里面的它好像会吃到外面的。哇哇，哎，最里面那一个，那宝最里面的它会不会躺掉啊？它这个不知道会不会躺掉。不管了，就这样，出，推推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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推，也来的，也不错，只是我很怕它的那个，它是真的是有点暴力。有，我用摸的，我尽量用摸的了。歪了，歪了。哎呀，歪了！哎呦，哎呦！我那个抓起来，它绝对暴力飞进去，摸不起来，它只能好像只能扎扎实实的吃到。很多丢啊！对啊，哇！来，海鱼也出了。过，哎，过，哎，哎，过，哎，哦，还好，哦，还好，吓死人了，再一个，过，再一个，过，哦，完美完美，哎，好啊，哎，好啊。这是美的，差不多快没了。我爸再把正门这一个稍微夹一下，好像剩下的比较，嘿，可以，啊，没了，没了，好了，就在这一个稍微试一下，出，哎呦，
刚感觉好像它袋子已经破差不多了呢，这一个。刚刚被你丢到不要不要的了。对啊，它可能袋子，我刚看它很多的点都破掉了。嘿，哟，哎。不行啊。OK。捞起来。OK。OK， 这个破了，这个是破掉的了。好了，我们就夹这四个吧，还不错，而且它是写从纯手工制造，所以它是一片一片慢慢粘、慢慢粘粘起来的，所以这个应该啦，不然机器有办法这样子合起来吗？应该是手工粘的啦。不知道。所以这个不错，这个就拿来当装饰品，很好。OK， 那我们再去寻其他的。好。有没有对讲机？朋友出去玩的时候就是需要对讲机的。哎。它天地是不是有点尴尬？有一点。过。天地真的有点尴尬。过。哇。哇。它这个有点太天地了，这不行。我看到你的这个。哎。这个好哎，可是它怎么那么小？哎，小孩适用。嘿嘿，这个好哎，天气正热，需要一个这个。嘿，天气正热，需要一个这个。嘿，嘿，拜拜，找到一个自己想要的商品，还不错。翻出来。嗯，弹出来吧。算弹出来，嘣！好了，我们再寻其他的吧。好，这 Hello Kitty 看起来可以，它天地，它如果下手是慢的就可以，甩服可以慢，跟刚刚那一台很像啊。勾七星，嗯，这个有点天地。勾七星脚不知道不会一个卡带。哎呦，嗯，可惜了，刚刚这一下感觉好像差一点。过不去。过不去，立马换。那有没有缺？这是不是除草机啊？割草机。屌了。他一定要写这么多字吗？阿猜。哎，这台芯好像可以。嘿，嘿，哎呦，哎呦，这是，他感觉好像会自己带出来，哎，翻，嗯，他绝对要翻，不然他的天地应该是吃，应该是过不了。可是他怎么会那么轻啊？来，起来，直接翻吗？翻，好吧。哎呀，哎呀，哎呀，哎呀！哇，这个太戏剧化了吧？这个 OK， 我们又加了一个除草机。刚刚这个翻太夸张了，回去哎，嗯，棒。好，那我们再打一下其他的东西吧。夏天快到了，大家绝对都有缺电风扇。因为它是夹式的哦。哦，这个甩服也是两个。这甩服可以哇。来。出来。再出来一个了吧。出来。哇，这也太暴力了吧。嗯。这两个是勒。哇塞，这两个风扇是阿玛吉，没有想象中的简单，因为它有开爪具，你没办法吸，它没办法吸的话就一直吃不到。哇，差80块保价。捡宝捡起来，做好做满。我想办法把它做好做满。
等一下一次包两个，应该有机会哦，因为它的大小应该有办法一次包两个。哇，接下来呢？已经做的差不多了，包。包。怎么一次包两个？哎，哪里有一次两个的？这个绿色的嘞，好像不行。不然我就这边插下去了，不管了。好吧。这样子。两个。哎。嗯。空的。有了吧？啊，出来了，出来了，到了。哎，嘿嘿嘿，一丝希望。没拜没拜，继续。哇，这确定出来了，这没救，没过，没过。过了。能不能爆出就看这一波了。哇，吃不到，但他吃到就很扎实的丢回去了。哇，做好做满也不好出啊。哦哦，有了吧，都做那么满了还不出。有啊，刷到后面的翻好像不行。来来OK， 这个没了。可以啊，四十五度角，我们再小试一下，小试一下就好。喝啊，服啊，啊，哎呦！我要想要再一个也没办法。放弃。好了，不要了，不要了，因为重点它的，其实它不是开爪具，是它的爪子，它。其实有两只快密合，那有另一只爪子可能就是长期使用，这个有凹掉什么样的，就一直翘着。好了，我们就是打这三个吧。那我们这次来这一场就打这样子吧。我们大概是打，我们换1000元，大概1000元打完了，大家打这些，打了4个轿子，然后一个除草机，一个风扇。这风扇是我们要的，因为天气太热了。然后还有3个小风扇可以留着看谁啊想要吹啊，天气热啊可以吹一下，还不错。因为它是夹扇，它可以夹着吹一下，还不错。那我们这次抽奖当然是抽这个啊。哎呀，这个非常有纪念意义，有没有？台湾的民俗每年都会举办，只是近一两年因为可能疫情的关系比较，可能在办的过程中比较没有那么顺遂，没有那么顺利。但是，像今年还是有办成啊。嗯。但是只是现在就比较没办法，明年应该我觉得疫情绝对会过的啦。会啦 ，OK 啦，只是时间问题而已。嗯啊，那这次我们就送这个，这个非常有留着，你可以摆饰啊。哦，这个多好看啊，而且它是写纯手工哦，纯手工的一个一个粘起来的，一个一个拼凑起来的，还蛮好看的啦。还不错。好，那这次我们就抽这个神轿送给大家吧。好，那这个神轿抽奖方法一样在片尾，大家再去看一下。喜欢我的影片记得订阅我的频道，我们下期见，拜拜。拜拜。